男孩故意将女孩扑倒，从山坡上滚到了草丛里。然而女孩却并没有生气，反而还想拽着男孩让他在草丛里多陪自己一会儿。可男孩对她就根本不感兴趣，站起来骂了女孩一句就要走。女孩非常害怕男孩离开自己，就赶紧追上去试图挽留他。男孩被她一直纠缠逼急了，就从裤兜里掏出2米长的绳子，绑着她的双手，把她绑在了大树下。紧接着男孩又把毒蛇放出来吓唬她。随着毒蛇慢慢爬向女孩的身体，女孩瞬间被吓得魂飞魄散，惊声尖叫。然而男孩却淡定地坐在旁边看着，好像女孩的担惊受怕和他没有关系一样，完全不在乎女孩的感受。女孩不断哀求男孩放了自己，可男孩却始终坐在一旁无动于衷。还好不一会，毒蛇就从女孩的身上爬向了别处，男孩这才把女孩的双手给解开。受到惊吓的女孩气急败坏，就要离开男孩，怎料男孩又丧心病狂地放出猎狗去咬女孩。女孩看到猎狗马上要追上来了，赶紧往树林里跑，不料慌张之中一不小心从山坡上跌落了下来，随后又被扑上来的狗子吓得魂飞魄散。男孩则悠闲地站在山坡上，居高临下看着她，可越是这样虐待她，女孩越是无法自拔。为了更快增进彼此之间的了解，女孩匆匆忙忙地拉着男孩去树林里打猎，不料奔跑途中女孩竟一不小心被绊倒，男孩恰巧也顺势倒在了女孩的身上，然而他却赶紧倒向一边保持距离。女孩还躺在草丛里静静等待，哪知身边的男孩如此不解风情，一心光惦记着打猎，完全不顾及女孩的感受。女孩见他拉弓，又主动凑上去，男孩却觉得他打扰到了自己，让他留在原地不要轻举妄动，自己则钻进树林追猎物去了。女孩孤零零一人，觉得很害怕，草丛里稍微有点风吹草动，就吓得她仓皇逃窜。然而当她一路奔跑，好不容易找到男孩时，男孩却责怪她惊扰到了猎物。即便如此，她还是深深喜欢着男孩，即使男孩不理她，她也不生气。第二天，男孩又开始漫山遍野追着女孩玩，完全不顾及女孩的安全，就把她扑倒了。然而顺着沙坡滚到草丛里的女孩却并没有生气，并且还试图挽留男孩多在她的身边待一会儿，可男孩根本就没有兴趣，站起来骂了女孩一句就要走。然而女孩害怕男孩离开自己，就赶紧站起来追了上去，可是男孩跑得快，很快就把她丢在了山林里。见男孩没了踪迹，她焦急地一遍遍呼喊着男孩的名字，殊不知此刻男孩就站在不远处的山坡上望着她，故意躲着不出来，因为他越这样不理女孩，女孩就越想缠着男孩，害怕失去他。这天两人又一起相约去爬山，没想到在山顶发现一座废弃城堡，男孩对这里充满兴趣，可女孩却觉得这里危险，硬是拦着不让他进去。女孩的胆小让男孩很不开心，于是他就开始想方设法捉弄女孩。这天他们在树林里捉迷藏，男孩故意将女孩引导到坑里，毫无防备就栽到坑里的女孩非常生气，发誓再也不和男孩玩了，还企图挣脱男孩的纠缠离开。岂料不久他就被男孩制服了，然后被绑着双手绑到了大树下。更可气的是，男孩居然把毒蛇放在他的身上来吓唬他。随着毒蛇慢慢爬上女孩的身体，一瞬间女孩吓得惊声尖叫，然而男孩却淡定地坐在旁边看着无动于衷，好像女孩的担惊受怕和他并没有关系一样。还好不一会，毒蛇就从女孩的身上爬向了别处，直到男孩觉得没兴趣了才给女孩松绑。女孩这次非常生气，决定和男孩断绝关系，永不往来。说罢就气嘟嘟地要离开男孩，岂料男孩不仅没有感到后悔和自责，反而强大的控制欲让他心生怨恨，当即就放出猎狗去撕咬女孩。女孩看到猎狗马上要追上来了，赶紧往树林里跑，怎料慌张之中一不小心她就跌落山坡，随后又被扑上来的狗子吓得魂飞魄散。男孩则悠哉悠哉地站在山坡上，居高临下地看着她，可越是这样伤害女孩，女孩越是无法自拔。第二天，女孩又换了深红色的裙子来树林里找男孩，见男孩坐在哪里一动不动，女孩竟主动凑上去亲吻心爱的男孩，然而男孩却很嫌弃地把她甩开了。这一举动气的女孩不停砸着大树撒气，可就在此时又听到男孩呼喊自己的名字，好像是男孩碰到了危险在向女孩求救。女孩瞬间就不生气了，赶紧去四处寻找男孩，可突然就看到一只被钉死在墙上的鸟，瞬间把女孩吓得魂飞魄散。原来这又是男孩的恶作剧。尽管女孩非常生气，但在男孩的软磨硬泡下，女孩不久就又气消了。男孩牵起她的手带她探索洞穴，没想到女孩很快半推半就顺从了。两人顺着狭窄的洞穴一直往里走，竟然发现一个巨大的天然冰窟，这里寒冷的环境让女孩不断往男孩怀里缩，男孩则趁机紧紧抱住了女孩。从此以后，女孩就习惯了男孩的各种态度，只会不停追在男孩身后哄他，试图用各种方法让男孩认可她。可不久，男孩晚上就又被另外一个金发少女吸引住了，他傲慢地瞥了男孩一眼，很快便毫不在乎地低头继续看书。然而他那傲慢的气质却深深吸引了男孩，于是第二天他就带着女孩一起去找少女，还提出想跟她做朋友，然而却被少女非常坚定地拒绝了，这简直让男孩百抓挠心。于是他就把所有闷气全都撒在了女孩身上，故意放出猎狗去撕咬女孩，女孩瞬间就被扑倒下哭了。男孩还警告女孩，如果想继续留在他身边，就想办法把金发少女带来。女孩不想失去男孩，只好乖乖按男孩的意思来办。不久，金发少女穿着红裙款款而来，男孩觉得这才是配得上自己的公主，殊不知女孩的内心非常的恶毒。她将小鸟拴在树桩上，然后和男孩比赛用弓箭射无辜的小鸟，不久小鸟就被两人给射死了。旁边的女孩实在忍受不了他们这么残忍的对待小鸟，就默默地起身离开了。然而没想到还没走多远就被拦住了去路，他们将女孩围在中间欺负她，还把女孩当猎物用弓箭射她。随后他们像押犯人一样把女孩带到树下，想方设法折磨女孩，女孩被他们吓得瘫软在地，男孩就在一旁跟着煽风点火，而且女孩越狼狈
他们就越开心。玩累了，他们就坐在一起休息。女孩只能远远看着男孩跟少女亲近，还要时不时被这两个恶魔像玩物一样一起捉弄。可即便如此，女孩也不愿离开男孩，为男孩默默付出了那么多。女孩总想着某天男孩能重新喜欢自己，可男孩又一次跟少女联手把她推进了坑里，而这次女孩却被摔到吐血，男孩也只是漠不关心地看着，女孩依旧只能独自默默忍受，只敢在没人的时候偷穿少女的裙子，幻想自己像少女一样被男孩喜欢。这天天空突然刮起了大风，男孩就以遮风挡雨为借口，带两人来到幽暗的山洞里。然而山洞里弯弯曲曲，不久少女就迷了路。等少女意识到她走不出去后，就着急地求男孩送她回家。可男孩这次只是温柔的安抚，并不打算送她回去，因为在这里少女就得听他的。不久恐惧就逐渐击碎了少女的心，她无助地哭喊求救。然而男孩只是抱着她，试图让她留在这里。可不久少女就挣脱往外跑，没想到又被一条大狼狗给挡住了去路。女孩瞬间被吓得又返回了洞里。男孩赶紧跑过来，跪在地上祈求少女留下来陪他，没想到换来的只有少女无情的拒绝。眼看自己心爱的女孩不受自己控制，男孩逼急了，拿出匕首想要威胁女孩，没想到一时冲动突然捅死了少女。女孩见状赶紧走上前去查看，看到少女躺在地上奄奄一息，她当即表示自己愿意留下陪男孩，但男孩此刻却挥手让她离开，因为他只爱少女一个人，即使少女已经变成了一具冰冷的尸体。